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Valve Channel， 我是 Kevin， 今天要来介绍的是 Source Audio EQ2。我刚拿到这颗效果器的时候呢，心里在想，不就只是一颗 EQ 而已，有什么好介绍的？接上电试完以后，就发现自己错了。首先，一般市面上看到的这种 Graphic EQ， 频率点跟 Q 值大多是固定无法变更的，所以在使用上的限制就比较大。而 EQ2 呢，是一个10 band EQ， 每一个 band 都可以制定频率点来做最多 18dB 的 boost 跟 cut。重点是它的 Q 值是可以调整的哦。什么是 Q 值呢？当我们讲推大或砍低某个频率时，不可能只有那一个频率点受到影响。Q 值指的就是周遭频率连带受到影响的范围。Q 值越大，范围越小。Q 值越小，范围越大。光是这两点，使用者就可以更精准地调整出想要的 EQ 参数。Output 也可以做到高达 12dB 的 Clean Boost， 让你再也不用担心 Solo 的时候音量会不够大，或者做 Filter 音效的时候呢，因为频率需要砍得很夸张，造成声音推不出来的问题。可以储存128组的 preset， 这个已经算是基基本本的啦。接下来内建 tuner， 这样就可以少放一颗调音器，释放出效果器盘的空间，让你有理由再买其他新的效果器，贴心。内建 limiter， 预防太夸张的 EQ 设定所造成的 clipping， 这样就可以少放一颗 limiter， 释放出效果器盘的空间，让你有理由再买其他新的效果器，贴心。内建 noise gate， 让你不用担心做太多 boost，杂音会有可能变大的问题，这样就可以少放一颗 noise gate， 释放出效果器盘的空间，让你有理由再买其他新的效果器，贴心中的贴心。两个 output 可以分别使用不同的 EQ 设定，让使用者可以针对两个 output 所接的音箱做各自的调整。搭配外接的表情踏板，可以做出像娃娃的效果，或是涉及更多的音色桥段变化。最后就可以连接 Neural Editor， 让使用者可以轻松调整上述的所有功能，或是下载别人设计好的参数来玩。这颗 EQ 的功能是不是很豪华啊？如果想试玩的话，可以跟台湾的代理商海国乐器做询问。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喜欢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这里是 Valve Channel， 我是 Kevin， 我们下次见，拜拜。